你看，刚一提包老爷，有人喊冤了。哈哈哈哈，师爷，笔墨伺候。是。升堂。县长老爷，我找你半天了，我终于找到你了，你也给我做主啊！我才冤枉呢！啊，齐天大老爷明察呀！吵什么吵？大老爷，我这升堂了，依偎在你们家呀。 说说看，谁是被告，谁是原告？大老爷，我是原告，他是被告，他偷了我家的鸡，到集市上去卖，叫我当场抓获。县长大老爷，冤枉啊，冤枉啊！这鸡真的是我家养的，我家婆婆有病，才想卖了鸡给他买药，怎么就变成他家的了？一派胡言！你们家穷的连糊涂都喝不上，哪有钱买鸡啊？齐天大老爷在上，这鸡真的是我养的。 鸡带来了吗？到。有人证吗？大老爷。大老爷，我和婆婆相依为命，一大早我一个人来到集上卖鸡，哪里还有证人啊？哎，大老爷，我有证人。你有人证啊？哎，大县长，来了，老爷，是你呀？你就是人证是吧？哎，这鸡是王大善人的。昨天晚上我都看到这个女的，在王大善人鸡窝面前转来转去，没想到她是个偷鸡的。哎，今天早上还去卖，被抓着了。就那鸡我认识。 那就是王大善人他老婆，一把米一把壳养大的芦花鸡，太认识了。哦，一个口说无凭，一个有人证。哎，是啊是啊，哎，青年大老爷明察秋毫。哎，大老爷，你看这……大老爷，大老爷冤枉啊！大老爷，我跟他是同村邻居，没想到丈夫死后，他看上了我们家的二亩薄地。 强买不成，三番五次来找麻烦，这鸡是他诬陷我的，大老爷你要跟兵父做主啊！哎呀，行了，我朱豪三最讨厌这些哭哭啼啼的事情了，就是在县长面前装可怜。原告，啊，你说这鸡是你家养的是吧？啊，是啊，那你早晨起来喂了鸡吃什么东西啊？啊，骨糠。 小的一直最为的骨糠，骨糠，民妇，你说说看，你早晨起来喂的鸡吃了什么东西？喂的高粱，大人。高粱，对，骨糠，骨糠高粱，我有办法了。裴岩，在，把这鸡拿下去给我宰了，鸡素子留着，里边的东西拿来给我看。是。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县长，你看。 去，拿给王善人，让他看看这是什么。王善人，看看这是什么？说，高粱。哼，大胆王善人，欺负人家一个寡妇，你什么东西你？ 该当何罪？啊！大老爷，大老爷饶命啊！大老爷，小的知错了，小的再也不敢了。还有你敢？来人，拉下去二百鞋里的伺候，往死里打！哎呦，大人饶命啊！二百鞋里，大人饶命啊！大人，大人饶命啊！民妇，请起。谢谢青天大老爷，谢谢。民妇，你中年丧夫。 还知道孝敬老家，孝敬你婆婆。本官得讲你啊，知道孝道这是好事啊。把那只宰了的鸡拿回去，给你婆婆熬鸡汤补补身子吧。啊，我还要罚那个王善人五个大洋给你，回去给你婆婆抓药贴补家用。谢谢。去吧。谢谢齐天大老爷，谢谢。你。
你说你认识那只鸡是吧？认识。那那只鸡是那个民妇偷的吗？老爷，饶命吧！其实您没看出来，就我这小身板，什么活我都干不了。我跟王大善人有点远房亲戚，哦，没事上他家，能蹭点。这不今天他让我来做个证，因为咱也不好意思不来是吧，老爷？是吧？哦，看出来了，是个舔腚的。这是舔腚。那好，那我就罚你舔王善人的腚。这有脸上了，县长，那腚真舔不了了。舔不了，我也不能饶了他。是，我最恨你这些为虎作伥、搅屎棍子的人，搅屎棍子你。哎，怎么着？在县衙门前面壁思过，我罚你在这儿跪上三天。去呀！哦。小严。哎，来看看这对子。一阵风，一阵雨，一阵晴天，半是文，半是武，半是野蛮。这不就是大人您吗？这就是我朱豪三了。小严，找人刻上一对牌子，就挂在大堂门口，以后治理高密就靠他了。是，去年发大水把龙王都给淹了，算命的说了得把龙王抬出来拜才能显灵，80块大洋这活能干吗？哎呀，干不了，这是石头雕的，加上这底座起码得有几千斤呀。哎，你看看。是啊，我听说啊，他当初雕的时候这龙王的肚子里啊还灌了水银呢，这活儿还真干不了啊！我看您还是另请高明吧。哎，我看看。哎呦，曹二老爷，听说您刚从班房里出来，没敢惊扰您。哎呀，倒霉呀！朱县长没为难你吧？还没为难啊，在我家门前当着众人打了我200鞋底子不说，还罚了我30块钱大洋呢。叮当响的，县大洋，就算是破财免灾吧。哎呀，不提了，不提了。你刚才说80，我说的，曹二老爷，你愿意干？我看看。